2017年11月6日，保罗·索萨取代卡纳瓦罗，出任天津权健队新帅，执教这支去年的升班马未满一年。索萨带队成绩可谓喜忧参半，亚冠层面，这支中超二年级队追平中超球队首次参赛取得的最优战绩，并最终成为亚冠赛场上的中超第四独苗。但联赛中，权健相较上赛季排名下滑明显，目前已经拉起来保级警报。权健的24场联赛中，索萨仅拿到7胜6平11负的战绩，曾鬼位上赛季联赛第三的权健，本赛季目前跌至联赛第13位，24轮比赛仅拿到27个积分，领先降级区5分，可以说权健该拉响保级警报了。索萨中超首秀，权健迎来塔拉季奇率领的河南建业，凭借莫德斯特的梅开二度以及韦特塞尔、孙可的进球，球队4-1打胜对手。索萨的首秀便迎来开门红。就在大家以为这位葡萄牙少帅将继续带领权健前进时，球队接下来便遭到三连败。虽然球队1-0战胜恒丰后三轮不败，但成绩起伏不定，还是让权健吃到了苦头。联赛第9轮，权健1-0战胜斯威，紧接着1-1战平鲁能后一两个2-1连克申花和富力，四轮不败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是权健本赛季联赛中成绩最好的一个阶段。夏窗期间，球队比利时国脚远走多特蒙德，随后另一外援莫德斯特也与球队闹僵，迟迟没能归队，球队只能以帕托和全进员两外援丁战。进入到堪称魔鬼赛程的八月份，权健彻底迎来黑色八月，1-4不敌上港后，权健整个八月的六场比赛仅仅1-0小胜联赛副班长贵州恒丰，战绩为1胜2平3负，成绩惨淡。9月份，权健在亚冠和联赛双线五场比赛中1平4负，难求一胜，联赛中间连输给一方华夏和斯威，输掉与斯威的比赛后，权健仅积24分，排名已经跌至联赛13位，距离降级区仅5分之遥。亚冠赛场上，索萨的带队成绩不能被抹杀，贵为中超二年级队，去年丁战中超的首个赛季便拿到亚冠资格，本身就是件了不起的事情。虽然在联赛中跌跌荡荡，但亚冠赛场上的权健仿佛变了个人，4胜3平2负，主场3胜1平1负，两场输球均是在1/4决赛，面对日本球队鹿岛鹿角。这就是权健交出的亚冠成绩单。而权健在亚冠有两场经典战役值得记住，小组赛首回合客场3-6不敌韩国球队全北现代，但次回合权健在主场4-2扳回一城。此外便是在1/8决赛与联赛七冠王恒大的中超内战，虽然两回合2-2战平恒大，但权健凭借客场进球优势爆冷晋级，追平恒大和上港创造的中超球队首次参加亚冠，便闯入八强的最好成绩。不过随着1/4决赛被鹿岛鹿角淘汰，权健的亚冠之路就此止步，而专心于联赛的他们仍难扭转颓势，降级威胁越来越近。在现有的保级队大四强三的时候，权健却不升反降，或许这也是索萨下课的直接导火索吧。